空气滤芯位于引擎盖下发动机侧边，有管道连接。更换步骤如下：一、打开引擎盖，找到空气滤芯。一些滤芯合罩是用螺丝固定的，用螺丝刀拧开；一些是卡扣固定的，可以直接打开。二、取出旧的空气滤芯，清理滤芯盒。三、安装新的空气滤芯，原位装回，要注意滤芯的正反。四、将滤芯盒罩盖回装好即可。超级简单吧。